台湾第一大醮，南鯤鯓代天府大5科和国庆城基安罗天大醮，今日北管台场祝贺，就咱协会手叶廷辉、郑淑燕、田书手林武、梁潭市、知名手通知蔡国王傅英顺。天后手福建祝福场陈壮平，招财手和田企业股份有限公司陈条，一同诚心礼义叩谢神灵，祈求咱南鯤鯓代天府大5科和国庆城基安罗天大醮圆满成功，保护国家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咱的办签到这圆满，咱准备进行传统戏剧演唱，多谢多谢。